头胎母牛都是犟种。这家伙年轻不懂事啊，这么一点点就下了一个牛犊。这种头胎母牛啊就是麻烦，不舔牛，拼命让你吃稻草。这头母牛是去年买的一对子母对，才这么一点点。来了之后没想到那个肚子啊越来越大，吃口相当好。结果发现呢、啊、这家伙怀孕了。都说十个秃子九个大，才这么点点就下牛犊了，这母牛算废掉了。下了个小牛犊呢是个土牛，这是农夫放到山上啊没有管它，结果发情了，被土牛给爬掉了。刚刚跟他身上撒了一点玉米粉，还算温顺，跟上次那一头比啊比他要强多了。上次那一头绑都绑不住，捏得很，抽乳也喝上了。虽然是个土牛啊，一点花色都没有，但是也还可以，能顺利下下来就知足了，估计问题不是太大了。还好是一头小公牛啊，如果是头小母牛的话就更亏了。